大家好，各位的青商的好伙伴们，大家好，我是今年度的总会会扩委员会的主委，我是黄义祥。那在我的左手边这位美女呢，她叫梦洁，来自太阳城青商。嗨，梦洁你好。嗨，大家好，我是来自太阳城的梦洁。那我是从2017年加入太阳城。那这期间呢，我有担任过理事，然后也有担任过3次的财务长，也有担任过我们法制的部分。那期间呢，也有参与过我们 IA 跟10节的活动。然后这几年呢，也是有去参加过我们奥瑞冈的比赛，这样子。真的哦，感觉梦洁你的经历其实很多哎。可以我稍微简单问一下，你为什么想要加入青商会啊？其实我最早加入青商会是有点被半推半就拐进来的哦，所以那时候就是想说，一直揪，有点烦了，想说啊，那赶快就是费用给他，你不要再烦我。就没想到一加入到现在，反而就已经过了快要6、7个年头这样子。哦，真的哦，出乎预料，时间过得真的还蛮快的，6、7年了。那你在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让你很难忘的经验啊？有的，就是2021年的时候，那时候疫情肆虐，我担任我们陈之盟联合月例会的总干事。陈之盟呢，它是由凤、阳、山、头、丰、土、城7个分会组合而成的。我们足迹是从宜兰遍布到屏东。那一次的活动有300多个人一起来响应，这是我第一次承办这么大型的活动，也是我们太阳城加入陈之盟以来第一次承办的月例会，所以那时候压力很大。而且因为疫情的关系，那时候很多活动都停摆嘛。然后也会限制一些外出啊，一些行为部分。因为疫情的关系，有些社团甚至都有被爆出群聚感染而上的新闻，所以那时候压力真的很大。那这个活动也是一延再延，从6、7月一直延到10月底。在未来跟疫情不明朗的情况下，很多因素需要去评估跟考虑，是不是要举办，会不会有人参加，甚至如果有群聚感染怎么办，都是承办分会面临很大的挑战。那一直延到10月底的时候呢，我们举办了一个万圣节的变装 party。活动当天，我们把整个垦丁大街封街，300多个人，大大小小，万鬼出动，由森巴谷的团队带头，带着大家从垦丁头走到垦丁尾，还有上新闻。而且我本来想说，哦，拜托，谁会从那么远的地方来屏东，然后参加变装游行？没想到，其实大家都很用心准备。就是大大小小、老老少少，有的就是租借整套精美的道具服装，有的是发挥创意自己手做设计，真的让我很印象深刻和感动。也谢谢陈之盟的各位兄弟来响应，陈之盟雄壮威武。太棒了，太棒了！顺便打一下广告有没有？其实21年的时候，刚好我也是当会长啊，所以当然那时候的一个大大小小的一些活动都会受制到疫情的干扰了。但而且其实刚好听完的时候，真的是蛮难忘的经验啦。因为毕竟在疫情之下，能够举办出这么盛大的活动，对吧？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啦，对啊。那我想再问一下说，为何你想要来参加今年度我们青商举办的风云人物啊？一开始我觉得这个活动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因为我只是一个很平凡又低调的人。后来是因为会友们给了我很多的鼓励，觉得说，你在会里这么多年了，也参加过这么多的活动啊、比赛啊，这对你来说应该是小蛋糕而已。没想到居然开始整理资料后，才发现原来不知不觉我已经走了这么久，走了这么远。与善人居，如入芝兰之室，久而不闻其香。就是说，长时间和优秀的人在一起，就像沐浴在充满芝兰香气的屋子，长时间久了，身上自然就会充满了香气。明年担任会长一职，也希望可以透过自身的所学来回馈太阳城。真的，对，刚好也是忘了讲到哈，就是我们的梦洁啊，也是非常的厉害，然后也准备承接我们明年度太阳城2024年的会长这一职，然后对，先预祝恭喜啦，会务成功这样子，对啊。那想说最后的部分啦，有没有想要跟我们的全国青商的好伙伴们啊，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感言跟感想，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很高兴可以荣获这个奖项，感谢各位青商的好朋友，还有感谢我的家人全体总动员为我催票。百大风云人物，我认为不是真的很有影响力的人才能参加。在青商的这几年，只要有认真的付出，一定会有所回报。
不管是用奖项来证明，或是别人对你的称赞，这些都是自己成长的养分。那也希望明年可以带着大家一起走，一起久，行销分会曝光自己。2024梦想启程，竭尽所能。感谢，真是太棒了！最后一句话真的太棒了，好不好？2024梦想启程，竭尽所能。今天也是非常感谢我们的梦洁，那拨空来采访我们这个风云人物的部分。那其实呢，我们参加呢这个活动，其实就已经非常有勇气了。那入围更是非常不得了那入围而且还可以得到前10名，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殊荣啊，我相信在梦洁这个轻商的旅途过程当中，一定是非常的一个光荣的一件事情啊。那这是非常也是感谢我们的梦洁。好，那最后预祝啊，我们明年度的2024啊，能够梦想启程竭尽所能。期待我们未来啊，能够越来越好，好不好？感谢大家，谢谢。